大伙都看见了吧？就这对狗男女，敢骗我瘸子！哼！今天他妈今天非得打死你！我他妈打死你！我让你放鸽子，打死你！我他妈打死你！把人给我弄回来，瘸子鸽子，丢人现眼！翠屏瘸子这会儿的几天就把瘸子所有值钱的东西全卷走了，打死你！我他妈踹死你！你以后再骗人！ 他妈的！踢死你！踢死你！我他妈踢死你！我再让你放我的鸽子！我你放我鸽子！你放开！你放开！哎呀，老哥，得了，行了。瘸子的婆娘，你听着，这对狗男女愿意留下，就让瘸子打发着后生回家的盘缠。你给我小心！要是不愿意，老哥，把东西留下走人。 这对狗男女，他们放鸽子，专找咱们这样的老光棍啊！你过来，行了，老哥，你放鸽子。嗨，狗男女，你们听着，以后你再让我瘸子碰见你们放别人的鸽子，我非打死你们！行了，万事得理，虚让三分，能饶人处且饶人。 让他们去吧，散了吧，散了吧，各回各家吧。散了。哎，哼，糊弄我瘸子。哎，老哥，走到我那儿喝两口，去去煤气。不了，我还巡山呢。嗯。哼，说啥叫放鸽子？ 放鸽子，哎，就是女人把男人钱骗了，哎，又不和人过日子，就这号人啊！哎，给你说这个，去去去去去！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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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脚不要了是不是？躺下别动。你别怕，我是守林子的。 双喜，孩子呀，我的双喜啊，双喜啊，双喜啊！双喜啊！
吃饭了啊！哎呦，哎呀，起来！好几天不回家，一回来就睡觉。哎呦，我不是跟他们一块上山去打狼了吗？你说你打什么呀？那狼吃羊是天经地义的事儿，谁让他们是天敌呢？以后把咱家羊圈看紧不就得了？哎，女人之见，咱们是放羊的，那狼吃羊，不打咋行？我看你啊，还是把它给放了吧。放了？为了给咱儿子弄这个玩物，我费了多大的劲呢？我怎么能把它放了呢？哇！你说你把那狼崽子给掏了，那母狼可咋活呀？你呀，就是逼着那畜生吃人呢。咱儿子孤孤单单的，没人陪他玩，啊，给他抓个好玩的，他就不孤单了吗？我陪他玩。哎，别害怕，有我在呢。我看你啊，还是明天把它给放了吧。我听到母狼哭，心里难受。找见人了没？冬天的狼群一般都下山围着羊群转，伤人的都是那些贼滑的孤狼。我说出来，你别难过。咱回家吧，家都让狼祸害了，哪还有家呀？你要不嫌弃，就先住我那儿。
日后你要想去哪儿，我送你。瘸子，干啥呢？何胡子，来，和你商量点事儿。来，卷一个。啥事儿？哎，皮子。二大哥，你看，你那么好的山货压箱底儿，他也换不了银元啊，是吧？哎，再说，你现在屋里有了女人，这又多了一口吃饭的，那皮子能填饱肚子？他不是我这女人啊，真的？我骗你干啥呀？哎，那就好。那就好。行行，你快收起来吧。白捡的女人，这头茬你也睡了。哎，咱俩是多年的兄弟了。好在我这个人呢，口粗，不挑食。你咋一根筋呢？要不再给你加点啊，转给我得了。呸！你当我和你一样？有什么不一样的？咱俩都是光棍儿，哈，大老爷们儿，一根筷子，你说哪儿不一样？你是你，我是我，你当我和你一个球样？好胡子，你就吃独食吧，啊，噎死你，卡死你。好胡子，你就吃独食吧。呀呀，好胡子，你就吃独食吧。呀
吴妹子，你咋的了你啊！大哥，我求求你，你把我杀了那畜生吧！啊！我知道了，走，回家吧。进屋吃饭吧。是你们先掏了他的崽子，狼才伤了你的男人和娃。要不你看这样行不行？等你身子骨养好了，你想去哪，我送你。快来吃吧，好东西啊！咱山沟里人啊，冬天想换个口味不容易，赶紧吧。你是个有福气的女人啊，前些年我娘冬天病了，想吃条鱼，我愣是没给他弄来。你说吧。
你到底想干啥？答应我，杀死你见到的每一只狼。你要是不答应，我就死在你面前。这可能不合适吧。九爷，不是我非要这么做，是为了救活一条命。我实在是没法子了。其他猎户恐怕不答应，咱不能为了一个女人破坏了山里的规矩吧。我不管，人的命要紧，我不能见死不救吧。狼这畜生，咱不敢轻易招惹。是他吗？
外向的女人，竟招惹了王群，让大家受苦！救爷呀！你给我做主啊！不守规矩，乱了章法，祸害了娃娃，造孽呀！走！ 胡子，不管咋说，你也是我们大伙选出来的守山人啊！你这样做，不是破坏老一辈人的规矩吗？我说过了，我就是要救一条人命。你为了个来路不明的女人，当了大家的生路。正是嘛，咱不能为了一个外向女人，把所有的狼都灭了。这下把狼惹哈了吧？把咱村子都霍霍了。 好胡子，站住！站住！好胡子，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嘿！打人了！他妈！好胡子，你他妈的，我和你拼了！快，司令，押他回去。好。走走走走。
是为了你这个外乡女人。放开！放开！拿水。想这样做，是你确实犯了山规呀。姐呢？有种，冲着我来！狼把咱们村子都糟蹋了。九爷，九爷，求求你了，快去救救哈胡子吧！九爷，你老就说句话吧，要不然他就被冻死了。不该呀、啊！他尿了，尿了就好了。看来治治冻伤还是咱们的老办法，敢粘好啊。这几天不要让他见明火，给他熬点姜汤，暖一暖身子就缓过来了。狼这东西你不能逼他，他被人逼急了，他反嘞。狼一反，咱这口门子方圆百十里的生灵可就遭殃了。行了，不为自己也为别人想想，别招惹他了，安安稳稳过日子吧。撤。有灵性的狼，你听着，是过路人不小心招惹了你，别糟蹋咱口门子的众生们了。
双喜啊，这都是命中注定的。我对不起你跟儿子，这个仇我是报不了了。大妹子，你这是又要干啥呀？大哥呀，我想好了。咱不打狼了，以后啊，狼过狼的日子，咱们人过人的日子。大妹子，你这是？我要跟你过日子。这，我没地方去了。大妹子。不，我不能在你这个时候。我配不上你。大哥，你是不是嫌弃我？不。你不是说了吗？咱们不能和畜生结仇。就是你以后都不打狼了，我也愿意给你洗衣服、做饭、生孩子。大妹子，你可要想好啊！你不后悔？胡子这家伙真有福气，神不知鬼不觉，家里就冒出这么个俊俏妹子来。那呀，是哈胡子命好。咱五妹子啊，嫁给哈胡子命也好。这俗话说呀，两好合一好，是好上加好。你呀，也别等了，赶紧和瘸子圆房吧。你说瘸子，到处找拴马撞的。不是个好货色。咱这村儿啊，像哈胡子这样的好男人不多。瘸子，
有时候是没个正心，可那对你呀、啊、是真上了心了。那倒是。吉时已到，贵人出门。哈胡子，快出来吧！嗯，快快快，新郎出来了，新人来了！哎呦，来，新人落座。哈胡子，真有你的啊！来，快生贵子，早生贵子，快生贵子。你们看新娘子漂亮不漂亮？往那边看。不好意思，你有大家都喝酒的，你咋知道的？开心。来来来，这边来。大胡子，我再敬你一个。好。痛快，来。哎，好了好了。吃吃吃。这个吃。拿过来。来，别往那拿。我敬你老一杯，恭喜你了，这事儿让你费心了。哎呦，这咋的了？啊，呀，啊，来来来来来，哎呀哎呀，天没气死！哎，坐坐，哎，走，回家。来，哎呀哎呀，哎呀哎呀，哎，喝点什么？喝，哎呀，喝点。哎，那边的。哎，等一下啊！哎，呀，绝死的病，绝死的病！哎，来，喝一杯，喝一碗了，来，哎。Yeah!
吃啊。啊，他们认生，你得多喂他几次。这家跟人一样，你得多亲近他。人过人的日子。山神爷啊，我哈胡子有后了，求山神爷保佑他们母子平安。站！站！
哪边赶马一日千里，遇难城乡逢凶化吉。有福的娃，勤劳的娃呀。锁住了，锁住了。娃的名号就叫鞭子吧。鞭子，这回我娃有大号了。娃长大了肯定能孝敬你。走，九爷进屋吧。三爷得抓紧，你这肚子不能光顾着。吃热吃。
哎，鞭子，干啥呢？鞭子，喂，你小子，你都这咋回事？你干嘛？你坏蛋，你个小坏蛋，你啊！你说，为啥把夹子给放了？因为小兔子太可怜了。我不给你夹兔子，你吃啥呀？吃妈妈呀！他妈的，你小子长大了肯定不是个好猎手。去。哎，走啊，回家喽！你娘在家着急喽。坐好了啊！妈妈，你看我在哪？走，鞭子，回屋。你看这是什么？来，走，好，来，慢点，来，过来，哎呦，哎，亲叔叔一个，叔叔就把这个给你，好不好？来，亲叔叔一个，来，你喝水啊。喂，鞭子，来，过来。哎。你这个娃子可不敢啊！来，给爹倒酒，来给爹倒酒。炸过你啊！倒酒，快！来，拿上。来，爹给你酒喝，来喝个酒，哎，来，哎，
狼下山了，开始闹灾了。闹灾的狼都是孤狼，等他们有了伴儿了，就不会再祸害人了。九爷，那你说咋办呢？狼是畜生，人让一让他就过去了。燕子，燕子，燕子听话啊！待会儿咱们就回家了，啊！Thank you.